今年下半年最大的头条，当然就是联准会什么时候会降息。不过很多人会说，要先看到降息，还是先看到股市出现震荡，才有可能会降息呢？对，所以今天我们就要跟大家好好讲一讲。其实今年度呢是股市其实优于债券市场，所以今年在押注的过程中，很多人呢太早去相信说美国要出现降息，所以把大部分的部位压在债市。那我们今天会跟大家讲，债市今年呢其实呢表现就比较股市相对的差很多，但是呢这个其实是叫做正常发挥了。为什么呢？因为本来股债它就是一个跷跷板嘛，所以今年度跟去年不太一样。今年度怎么样？其实今年度的债券呢跌的比较多，或者说不涨，但是股市涨得比较多，表示怎么样？今年度还没有出现所谓的股债的反转，可是到了明年度，一旦美国选举完，那债券殖利率开始往下降的时候，有可能就出现股票一跌，债券就跌不动，债券反而往上弹。所以我想很多人都在等这一枪，这个所谓的关键 trigger， 可是从今年的3月、6月都等不到，对不对？9月、12月，所以我认为其实先跟大家这样讲一点全球的市场已经开始逐步准备降息，而且欧洲已经开始降息了嘛，所以美国降息是迟早一件事情。我只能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如果这个笃定去确实下去的话，那么债券的低点应该是已经出现了，因为太多人把钱卡在债券的 ETF 债券基金，从去年年底一直到现在。对，所以说现在我差点要跟大家讲一点说，假设你本来就是我要领息的，那领息你给你5%的息，你就不要再去看人家30-40%的报酬率，这个是不一样的。可我没办法看到我的负报酬，不管啊。那但是呢，如果说从去年年底或者说今年再买债券的人，其实在今年的话，你不一定会是负报酬，除非你买错。好，我们待会就开始讲。所以我们先来看降息的地图这个地图就是蓝色的，就是已经降息了，红色的是还在升息中。所以各位看到俄罗斯在升息。好，那各位看到，其实什么东西已经开始降息了？中南美洲开始在降息了。那你说什么？很多的地方，包含你说的欧洲的波兰还有捷克，还有呢，整个欧元区已经开始什么降息一码，已经降息1码。可是大家在等说这样的变动里面，大家在等这里有没有？美国、加拿大降息1码，美国还没有变动。所以现在以全球的地图来说呢，主要国家的经济体就是欧洲开始松动，日本纹风不动，那美国呢是准备降息，所以大家先了解现在的一个态势，就是说基本上现在只有这个俄罗斯它基本上要与外汇来对抗嘛，所以它在走升息的过程中，但是主要国家都是在走降息风。那降的最多的，我跟各位讲，就是过去升的最多的加中南美洲，它为了救货币，过去升了很多嘛，现在大幅的降息。好，那再来下一页你有这样的一个状况之后，你就知道今年整个成熟市场其实都是从高利率准备开始往下移动。所以我们是不是能够把一个大前提删除，就是联准会再升息可能性真的非常低？对，应该是说，如果联准会要升息，除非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怎么样？美国的股市好到不行，然后一直暴涨。那让什么？让美国非得升息去什么抑制整个消费，或是抑制通膨？那现在看起来，我们在第二阶段，原油价格也没有办法再创高。那整个这些所谓的工业原物料还有农产品都在下跌的状况下，你说原物料或者说通膨要大幅暴涨的机会，应该看起来比较少。那如果这个比较少的状况下，联准会应该也不会自打嘴巴去做升息的动作，除非川普又要当选嘛？对，那。我认为川普当选，他也不会直接升息啦，不会啦，他不会升息啦，因为他喜欢弱势美元。对，所以川普当选，我觉得也不一定会升息啦。好，所以说各位可以看到，现在在等的是什么？到底这个时间点会在哪里？不过我先跟大家讲，其实联准会已经不要说放鸽子，联准会已经放很久了。那今年度大家从3码、2码、1码，现在大家觉得是1码，这都预防性。但是我先说，这是对股市是好事，因为今年股市没有什么跌嘛，而且在创高，所以预防性降息的意思就是说，如果股市不怎么样，我认为呢，我为了让企业有点松动的一个空间，所以我来主动降息，并不是像 COVID-19 或者说2008的金融海啸，我在大幅的降息。所以对于股市投资人，我认为反而你应该觉得比较好。可是谁先动了？欧央先动了，所以欧央在 Q2 底已经先动了。那英国央行可能在什么 Q3
那加拿大已经先动了嘛，澳洲央行也是什么，准备在这个今年度的这个下半年再来降息。那么今年的日本央行是让大家打问号的就是升了应该是从负利率到零利率之后，大家在等它升嘛，都不动。那现在日本是这样宁可救出口。对不对？救出口，然后来怎么样？来维持160的弱势日元，那也都不肯升息。那我想这个日央下半年看有没有动作了。那如果都没有动作，现在看起来全球的这些放空的机构就是要狙击日元的。那美国你又不降息，对不对？那日元又不升息，对不对？就维持现在，所以日元就会继续弱势。我们来看下一页好，那整体美国人我们这边就快速的讲过现在的美国的这个所谓的我们说的核心 PCE 啦那还是一样有预防性降息的机会。欧洲央行已经怎么样？预估已经开始怎么样？整个有所谓还有1到2码的降息空间，所以表示说联准会也好，欧央也好，都有降息的空间。我们再看下2个那接下来我们看到英国是还没有降，但是英国的 CPI 已经降至2%。所以表示说，英国是脱离欧盟嘛，所以大家知道英国是率先升息的嘛，所以英国都没有降嘛，那它接下来应该会是成熟经济里面会是什么？比美国更早降息的部分。那日央就不说了日央看起来了，整个现在的 CPI 呢都还已经受到控制了，可是日本它就不急于降息，为什么？因为他觉得我长期的本来的所谓通膨都很低嘛，现在好不容易通膨起来了，观光客又进来观光了。我先跟大家讲为什么日本不急于做升息的动作，因为很简单嘛，弱势160日元的这个价格呢，会让所有人都来什么？都来日本消费。去日本买东西好便宜。对，现在看到脸书就是不是在日本，就是在去日本的路上，尤其放假了，对不对？所以大家觉得160，那日本央行它不急于现在做升息的动作嘛，所以日元160，我认为还会维持一段时间，所以也建议大家用了日元就赶快花掉，不要存太多的日元了所以那接下来反过来看新兴市场，新兴市场比较不一样，就是说中国的央行呢，基本上人行一直在降，但是台湾的央行基本上它是属于是升息的动作。那这个升息是因为我们的利率比人家真的是确实的低，对吧？因为我们基本上不到2%嘛，对不对？那基本上美国你看5点多%，所以一高一低的状况下，其实台湾的央行呢，它就不急于做降息的这种，甚至于如果美国降息，我们也不一定会降。但是南海各位可以看到，南海为什么它可以降息？它是从3.5%降下来。你说印度央行多少？6.5%降下来。你说俄罗斯央行它大概还是在维持在10几%不动嘛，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其实以这些印度经济体来说，新兴市场的经济体呢，也是在准备降息。那唯独说，比如说中国它是要用旧房式，然后用政策式，它就不急于升息。台湾是怎么样？利率本来就很低，而且呢，其实大家知道嘛，也是台币它并不是一个国际的流通性货币嘛。其实我们只要维稳新台币，那基本上央行它要控制，其实也是相当的，我觉得相对的比其他的市场的货币来得容易。所以台币现在还是属于一个相对比较什么容易往上去做调整的动作。我们来看下一页所以各位可以看到，整个现在的中国人行是怎么样持续的宽松那整个呢还是怎么样？有可能下半年会降息，又会降准，然后来什么维持所谓的 A 股的一个所谓的市场。因为大家如果去看A 股好不容易从这2600点反弹上来之后，最近比较弱势嘛，所以接下来呢，大家在等本来6月有没有机会去做麻辣粉，就是说所谓降息这样子不，那下半年。大摩也预估下半年有可能会再做这个动作来撑住他们的消费市场，不然现在的中国消费市场是比较疲弱，它现在是靠科技股跟所谓的电动车在救市，但是它的消费还是很弱势好，我们再看下一个那台湾的央行呢，基本上呢，我再次强调，它不急于做转向，那因为我们经济好嘛，实质的利率相对比较低，所以台湾还是往上的动作。我们再看下一个所以呢，整个南韩的央行呢，还有可能会降息1到2次，因为它现在的央行的利率大概也在3%多了所以它有降息的空间。所以我们看到印度的市场呢，其实有可能会降息。印度的市场大家可以看到，基本上呢，它的利率算是很高的。那利率很高的状态下呢，其实相对来说呢，会压抑它的经济的活动体，所以它现在还是有可能来做降息的动作。那接下来我们来看那看了这么多之后呢，整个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做整体的统计现在升息的国家已经变少了，那降息的国家开始变多了，开始准备做交叉。不过这边我要特别提醒各位，为什么用这张图？
通常在2008还有2018的时候出现这种降息大幅增加的国家的时候，就表示整个市场呢就会有比较大的波动或是回档。所以也就是说，虽然我们讲可能是预防性，但是如果预防成真，或是企业挺不住的时候，有可能什么开始就变成所谓的死亡交叉。这个时候呢，股市有可能就转弱，债市就有可能转强。所以我们来看下一页。所以现在在投资方面呢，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如果美国债券殖利率还在维持强势，这个叫美债殖利率嘛？美债殖利率各位可以看到是这条蓝色的线，它其实还是维持在相对的高位。今年度谁跌的比较多？浅蓝色的就是什么？美国20年期以上的公债，所以20年期以上的国债以今年来讲还是弱势，因为它还没有开始降息嘛。反过来，这种所谓的高收债或者高殖利率的相对比较强势。回对到台股的 ETF， 来大家来看看台股的 ETF， 我列了4档哦。你说基金经理有没有乱做？其实看起来是没有哦。这是1到3年的，报酬率最好，然后呢？20年的报酬率最差，甚至于他自己加上自己的资本利得还是负的，所以我认为今年呢，在还没有开始降息之前，还是以短债为主。那真的开始降息之后，才有可能会做反转。那目前看来呢，这种所谓的，比如说高收益的，像这种所谓10年加的这种金融债，它也是月配息的嘛，配出来上半年配了3%，所以整体加起来一年应该会配到5%。那资本利得看起来还不太多。但是如果一旦降息的话，像这种高收益啊，或者这种所谓的金融债啊，或者这种高评级的公司债等等，我认为还是在这个时间点会优于对美债的投资。那如果真的降息开始的时候，这样整体才有可能来做一些反转的动作。所以我认为啦，短债上半年应该会比较好。那下半年呢，短债已经涨多了，就可能呢再回到长债的部分。那重点就在于美国10年期公债呢会不会开始出现下降的趋势？最近呢，如果美国10年期公债上涨的时候，我认为都是债券下跌让你布局的时机哦。好，债券的 ETF 是不是能够续报？现在先领息，到时候来卡位这个降息的反转时间点。所以上半年降息之前，先看一下短债的部分。但下半年如果开始降息，长债的也许会表现比短债要来得好，提供给您作为参考。